这荧幕好脏哦，我这样侧边拍。我要调回来哟。刚刚那边啊。小份。我要吃粥跟那个。有调。哎，这玻璃真的不行。拍照了姐。你好吃麦当劳。对，又吃第二次，第二天了。这么美哦，我要疯了！我们刚刚本来很少人，现在到处都是人了。这边咖啡厅真的很多人，很值得来哎，对不对？但我不知道它的餐点怎么样，因为我们还没吃。好可爱哦，好小朋友！解开起拍照模式。因为超多人，整个无法拍。我会进来，然后不要进来喝咖啡。对，哦，就拍照而已。所以我们刚刚想说，但感觉蛮好吃的啦 ，OK 啦。去两个应该来不及。开吃。你可以夹，自由夹。很好吃啊！花花皮好吃吗？鱼也是非常的好吃，油脂很多。哎、欸，你咬蛋好恶心，太夸张了，白痴哦！你要吃点什么？你要吃什么？对，好，随意加。蟹来拌我们的河粉哦，味道好重哦！你刚刚加什么东西？就是应该是鱼露吧，会减是一点点。好，开始。我好吃，看缘分，感觉不错啊。哎、欸，你要把那个糖拉散哦，刚好一坨糖。
QQ 的车。哦，塔佩门。拍照先，说不定等一下我们拍嗨了就一直走，一直走，一直走，然后那个鸟就一直飞，一直飞。等一下，走。哈。满满。还在那块。